这个家你能带就带，不能带就走。我的事你还想管？走就走，我去找我妈去。这个家啊，我早就过够了。你走了就别回来了，我让我儿子跟你离婚，我打个麻将你也滚，你滚得勤快。不回来就不回来。赶紧走，没有人拦你。老头子啊，你怎么又跟儿媳妇吵架了呀？这好不容易清静几天，又开始闹腾了。我就要把他赶走，天天给我打麻将。哼！你这个死老头，赶紧去把我儿媳妇找回来！找他回来干什么？不回来更好，他愿意上哪去就上哪去。这儿媳妇走了，我看你怎么跟陈守交代。你赶紧去把我儿媳妇找回来！我才不去，他一上哪上哪。你不找是吧？你不找我自己去找，你一个人过吧。我跟儿媳妇过了。哼！儿媳妇啊，儿媳妇啊，你想一想，你要去哪里呀？婆婆啊，你怎么来了？儿媳妇，你这是要去哪里呀？还提个包？哎，婆婆啊，我跟我妈已经说好了，我要去我妈那里住2天。儿媳妇啊，你这样提个包回去，你妈不担心的吗？听婆婆的话，跟你妈打个电话，下次去。再说了，你妈和你弟弟住一块儿，你回去住也不方便呐。儿媳妇，咱们这回啊，治治这个老头子，婆婆带你去大姨家啊住几天，咱们散散心。行，婆婆，那我就不去我妈那里了，我打个电话给我妈。哎，儿媳妇，你换手机了？是的，婆婆，我之前的手机啊内存不够了，换了一个。你还别说，这个爱酷尼尔8特别好用，内存大，用起来啊也流畅的很，不但啊拍照清晰，还带美颜效果呢。平时啊刷视频发信息一点问题都没有。我看看，还真挺好的。儿媳妇啊，赶紧给你妈妈回个电话吧，别让你妈妈在家等久了。嗯，好的，婆婆。喂，妈，我今天不过去了，我过几天再去看你。今天家里比较忙。嗯，好的，妈，那我先挂了。儿媳妇，给你公公买一个吧，他手机用了很多年，老卡，贵吗？不贵，600多就能拿下，支持一下我们国产机，不止全国联保，发票啥的呀也一应俱全。咱们国产机为了赚口碑，真的是拼了，手机质量好，价格还这么香。嗯，婆婆，我也没想到啊，那么好的手机竟然那么便宜，评论区看看吧。儿媳妇，婆婆带你上街买好吃的去，走。嗯，好的，婆婆。儿媳妇啊，给你做个你喜欢吃的小鸡炖蘑菇。嗯，好的，婆婆。好，走，好。哎呀，这老太婆还没有回来，我肚子都饿了。这都几点了呀？我得去找点吃的。什么都没有，哎。哎呀，家里什么吃的都没有。哎，婆婆，你手机响了啊！你看，是你公公打来了，饿了，让我去给他做饭呢。偏不搭理他，让他饿一顿。婆婆啊，这样好吗？走吧，不理他。哎呀，老太婆怎么电话都不接？哎呀，没有饭吃了，出去吃又要花钱，算了，
我去睡觉去，睡着了就不饿了。儿媳妇，你把包放一下，休息一会儿，我做个鸡，一会儿就好了啊。好的，婆婆，我去把菜浇水。留下感动，谁能无悔？谁能无泪？爱恨交错，不停的轮回。相聚分离，有谁心痛？多少无奈藏在心中。花谢花开，春去秋来，我怕等不到你的爱。又是雪花飘落的季节，谁能看见我心里的泪？闻不到梅花开的香味。鸡炒入微黄的时候，加入八角、香叶、姜片，再倒入黄酒、生抽，再加入开水。我们再放入蘑菇，盖上盖子让它烧一会儿。我们再放豆面，加点盐、糖、鸡精。粉丝熟了，我们给它出锅。婆婆，打个电话给公公，让他来吃饭吧。不打，让他饿清醒。儿媳妇，你快吃。